获奖同学及家长代表陆续上台领取奖状及奖助学金，和庆安宫主委童勇及来宾来个大合照。这是我第二次领，我觉得可以鼓励自己可以好好用功读书啊。已经办这个活动已经十八年啊，一路开始哦，都做到到这个哦，已经得三十六摆。开差不多3000万啊！哦，每一年的增加，因为即马小资户的关系哦，所以即马连国中嘛有啊，较早无国中、大学、高中，即马国中，也小部分的小学嘛有，所以哦，因为小资户的关系，即马加一日加，啊，所以即马一年差不多就今仔早一百个人。哦，拢总有几啊千人，但是金额差不多三千万左右。庆安宫从民国94年起，每年举行2次，颁发清寒奖助学金，还与基隆地检署合作颁发新希望育苗奖助学金。今年度总计有232名的学生获奖，发出的奖助学金高达978000多元。庆安宫长期以来照顾基隆学子，善举令人赞赏。庆安宫多年来颁发了超过2-3千万的奖学金，那最特别的事情，我们还颁发跟根生保护会合作，然后跟地检署，然后协助受刑人的子女奖助学金的部分。我想这就是庆安宫基隆妈的精神。我想我们阿公的带领之下，包含我们张前议长、张前市长，大家都共同投入在努力，在这一块社会取之于社会，回馈于社会，是我们庆安宫的精神。那我想我们会继续的延续。那我想告诉各位同学，别忘了生活中虽然有风有雨，但是有阳光，也有庆安宫。基隆地检署非常感谢童主委，然后这个庆安宫这么样支持，不管是清寒奖学金，或者是一些需要帮助的学子们，那给予帮助。那也希望呢，庆安宫可以持续的把这个善的力量这个持续的循环下去。庆安宫连续36年举办这个叫新希望育幼苗捐助助学金的活动。在主任委员童勇的领导之下，永续的来推动我们基隆市的教育。这些受奖学助学金的对象呢，特别是我们经过地方法院以及基隆市地检署，在根生保护会以及我们犯罪人被害协会的推荐之下，让根生人的家属、被害人的家属，在就学的学子不分数量，同时间来1年2次接受这个助学金。希望所有在学的需要协助的这些学子们，收到助学金之后能够奋发图强，学业更进步，受到社会的温暖。我们庆安宫呢，就是这历年来呢，都一直在举办很多的公益活动。那今天很有幸，就是能参与到今天这样子的一个奖助学金的颁发。那因为呢，我们社会上其实还有很多角落的人都需要我们帮助。那就像妈祖给我们温暖一样，那我们的这个活动呢，也给了非常多的人的温暖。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把这样的温暖呢传递下去，那延续这样子的传统，跟延续大家帮助人这样的善的循环。庆安宫颁发奖助学金，希望在妈祖的庇佑之下，孩子能够努力向上，未来有能力时，进而回馈社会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